好，各位大家好，欢迎大家出席咧今日呢一个嘅香港辩论超级联赛嘅第二轮赛事嘅。咁今日嘅辩题系咧修读微学位课程对提升香港青年竞争力利大于弊。咁今日对赛双方咧分别为正方嘅加密柏尔中学同埋反方嘅蓝田圣保禄中学嘅。咁等我先介绍下今日双方嘅辩员啦。正方主辩系陈柏恒。第一副辩是严永森，第二副辩是刘泳仪，结辩是谢泳诗，跟住是反方。反方蓝田圣保禄的主辩同学是黄子莹，第一副辩是庄瑾仪，第二副辩是叶敏晴，结辩是侯敏希。咁我都好高兴今日有几位评判为今日嘅赛事评分嘅，佢哋分别是第一位是圣史提反书院中文辩论队负责老师赖伟飞老师，第二位是宣道会陈瑞之纪念中学辩论队的导师马卓瑶小姐，第三位是我是协恩中学的辩论队负责老师何冠林。系咁开始比赛之前咧，我都好简单为大家简介一下今日比赛的环节。咁今日嘅比赛会分为主辩、台下发问、第一副辩、第二副辩。台上发问和结辩呢六个环节，发言时间是4334，每次发言时间结束前会有30秒，30秒会有一叮提示叮，够钟的时候呢会有两叮提示叮叮，超时15秒之后呢我们会有三叮提示叮叮叮的，到时呢我们今次是不设扣分，所以到时我会即时终止辩论员发言的了。其他的详细赛规呢事前已经发布了给各位参赛学校的，请问双方有没有问题？如果没有问题可以向镜头示意一下。正方有没有问题对赛规？好，如果都没有问题的话呢，现在呢我们比赛正式开始。首先有请正方主辩发言，你有发言时间是4分钟。准备好呢可以向这个镜头点头示意。大家好，踏入21世纪社会急速转变，各行各业需要大量的适应不同科技的人才，微学位就应运诞生了。微学位是指短期通过参加内容高度集中的课程从而获得的教育证书。微学位课程周期比较短，全授课题集中，内容可以明确应用于工作的某项技能，为学习者提供易于理解的知识。相反，传统大学课堂周期比较长，大多全授科目相关的理论，两者比较之下，微学位更加易于更新，兼且可以使用真实的数据科学引导学生实习一些跨国企业提供的微学位课程，更加会提供实践经验。究竟这些微学位课程可不可以提升青年的竞争力呢？根据青年事务委员会，青年竞争力是指青年在不确定的社会变化下仍然可以具备的可持续发展能力，因此要衡量辩题需要证明微学位是否可以帮助青年适应社会变化，兼且可以帮助他们发展潜能，具备持续发展能力。我方赞成辩题，原因有二：第一，配合社会发展提升工作竞争力。今日香港青年面对全球人才竞争，眼光应该放得远一点。美国 GA 学校创办人史华斯表示，微学位课程直接提供现时企业最迫切需要兼且最短缺的技能学位，但微学位课程贴合现时企业需求，配合社会发展。经济合作暨发展组织教育主管史莱指出，现在不可以好像往时一样只学得一技之长。波士顿就业市场研究分析公司 Burning Gas 科技公司统计全美国线上人才需求资料发现，美国就业市场如今最庞大的需求是拥有完全不同领域技能组合的人才。可见现在青年只有一个大学学位是会被其他者竞争者淘汰的，微学位课程可以因时制宜，随社会所需调整内容应付各行各业的需求，因此修读微学学位课程可以提升竞争力，配合社会发展。第二，贴合青年需求发展个人潜能。微学位课程范畴大，选择多，例如美国的著名网上学习平台 edX 除了提供科技项目，还有语言、商业与管理、工程、人文科学、艺术等，青年可以根据自己的兴趣自发报读相关的课程，通过微学位课程学习更多切合自己兴趣和能力的知识，发展个人潜能，
俾青年有更加多嘅機會參與同埋融入呢個社會嘅各行各業。除咗科技，仲有美術、翻譯、金融行業等。加上微學位課程唔受時地限制，學生可以彈性上課，學習可以更加靈活多變，同時可以按自己嘅興趣同埋需要制定學習嘅進程、學習嘅主動權。由傳統學院規定變成自行組合，適合不同個性的青年尋覓興趣、發揮所長。最後想問下友方，修讀微學位究竟有什麼顯著的弊處呢？如果有的話，為什麼多間企業和校院提供微學位課程是否應該都要取消呢？多謝各位。正方主辯的發言時間是3分08秒，無過時，無需扣分。也提一提同學，在你點頭示意之後，我會叮一叮的，聽到叮響才開始發言的。好，跟住輪到反方主辯預備發言。反方主辯準備好可以向鏡頭點頭示意。好，叮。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大家好，辯題所講的微學位課程，無論是香港定外國創辦的，都未納入資歷名冊。換言之，他們在職場上沒有任何認受性。同時，本港向來不缺有認受性的課程，在資歷架構下，中學畢業生若未能升讀大學，亦可以選擇高級文憑或副學士。而在大學畢業嘅執業畢業生，若希望繼續進修或者轉學，可以選擇職業培訓局嘅專業進修文憑等。以上課程嘅收生標準同學位課程一樣，並注重實踐。故此，今日要衡量辯題是否成立，就要視乎微學位課程能否貼合本港青年需要，協助佢哋喺事業上嘅長遠發展。我方反對辯題，原因有二：第一，對於想進修深造嘅青年而言，微學位課程內容缺乏本地以及國際認受性，輔助青年職業前景。僱員若想在職場上更上一層樓，相應的學歷水平必不可少。奇美電子人資管理師楊世業都說，高科技公司的研發部門甚至只會聘請學士、碩士畢業生。由此可見，一個碩士或者博士學位向來都是高級職位的門檻。然而，微學位課程又是否是碩士課程的捷徑呢？經過本地職場，無論是香港還是海外，微學位課程都未納入香港政府認可，原因在於它不具備一個正式嚴謹考核機制，在網上填充提問方法，收生沒有門檻，而且多為網課，難以衡量學生的學習效能。所以科技學院的創辦人劉光力都說，微學位證書比其他培訓機構舒適，更何談說取代有品質保證的碩士學歷呢？再說外國市場，香港專業教育局高級講師黃俊賢都指出，高級職位要求碩士學歷，因為其課程培訓學生的研發能力。例如浸會大學人工智能碩士課程中，學員需要推出新程式等，真人程度同微學位截然不同。最後，微學位代替不到碩士資格，又不被政府認可，無助青年上游。第二，對於沒有相關學科學位的青年而言，微學位課程未能打好基礎，浪費時間。但要知道學問沒得速成，基礎知識尤其重要。然而，對於由零開始學起的青年，微學位講求在短時間內學成專業技能，教學因而過於入門。香港大學工程學系計算機科學系教授鄧淑明都指出，要投身資訊科技職業，青年起碼要掌握編程等的基本能力，但好像 Edix 的電腦科技學位只有6個月的時間，連編程前端、後端、全端全部基本知識都未能包括，連課程指引都推薦學員畢業後去托馬斯愛迪生州立大學讀學士學位，可見學員畢業都未能達到就業水平。同時，如果想學到一個學位，是需要一個完整的學習演示系統，所以零散的微學位教學只會造成知識碎片化。最後，青年只得半桶水的知識，更加浪費了原本可以修讀大學學位或者其他文憑試的時間，失去競爭力。最後想問友方，既然香港都有本地和海外的持續發展文憑試，
一樣彈性，一樣同著名機構合作，甚至更加有研究性。咁有方所講嘅微學位課程嘅理處，到底有何獨特性呢？多謝各位。好，反方主辯嘅發言時間係3分52秒，冇過時，無需扣分。跟住落嚟會係台上發問嘅環節，先由正方自由派出一位辯員向反方嘅主辯發問，發問時間為1分鐘，之後輪到反方主辯有1分鐘時間準備，然後有1分鐘時間回答。所有限時到達前嘅15秒都會有1丁嘅提示，夠鐘嘅時候會有2丁提示。之後輪到反方自由派出台上的辯員發問，由正方主辯作答。咁亦都請評判注意一下填分的次序，因為反方分子第一格咧依發言次序是回答的分數，第二格先就係發問的分數。咁好啦，而家首先又請正方派出一位台上辯員發問，你有1分鐘時間嘅。咁係可唔可以講正方會派出邊位辯員發問？我啊，是正方二副，是不是正方二副准备好的话可以向我示意。丁有方同学今天一出来就说因为微学士是缺受应受性，所以呢青年呢出来做事呢公司都不會提他們這些學歷。但其實我想說因為微學士有這個有職業培訓，即是會跟企業的公司合作，所以企業合作他們會將公司的新企業合作就交給這個微學位的學生做。那有方同學是不是有方說微學位的認受性低，那又有什麼根據呢？好，而家有1分鐘時間俾正方反方主辯準備。準備時間結束，現在有請反方主辯作答，準備好可以向鏡頭示意。好，可以開始。丁有方話咧，香港嘅微學位同其他著名嘅公司合作，咁但係而家微學位就係冇考核啦，而家係考唔到佢哋嘅知識啦，就係普通嘅選擇題。有方係咪覺得佢係可以喺呢個普通嘅選擇題入邊可以運用到，可以學習到以後職場需要面對嘅嘢咧？嗱，就算微學位而家係過渡，而家可以令青年過渡面試嗰關啦，咁佢哋去到職場啦，係咪又可以將微學位學到嘅嘢運用喺職場嗰度咧？好。跟住有请反方派出一位代表发问，准备好可以向镜头点头示意。丁，在座各位都好，今日方讲好好听啦，话多一个技能，话要贴近社会个变化。但而家讲读微学位咧，就好似 Edex 嘅电脑科技微学位啦，读咗6个月，连编程咧前后端呢啲基本技能咧都学唔识。假如我讀翻啲創科嘅技能啦，我就由編程前後端嘅入門微學位讀30個微學位，咁樣先讀咧，先讀到。何況呢個過程咁碎片化又唔連貫，我想問友方啦，到底你話而家要貼近社會變化啦，僱主會唔會請一個冇連貫學識又冇基礎知識咁低競爭力嘅競爭者同埋青年咧？多謝各位。好，而家有1分鐘時間俾正方同學準備。
準備時間結束，而家請正方主辯作答。你有一分鐘嘅時間，可以開始。首先多謝友方嘅提問啦。其實咧，我哋依家嘅微學位課程咧，我已經上講咗啦。其實都基本上咧，都係揾咗啲嗰啲歐美嗰啲企業咧，去問佢哋嘅最迫切嘅需求啦。而微學位咧就係為佢哋嘅需求而度身訂造嘅。而微學位課程咧就一般週期咧，其實大家大約四個月啫，就即係36個星期。咁咧青少年咧缺乏時間，但係微學位咁啱咧又週期比較短，兼且可以令佢哋快速學習到技能去融入呢個社會㗎。例如嗰、那個科技學院嘅一個學員曾經表示，佢佢入嚟讀嘢之前咧，佢編程咧係一無所知㗎，例如對創建網站咧都一無所知㗎。但係佢讀完呢個課程之後咧，佢對呢、這個創建網站咧一個前排後編程嘅所有嘅程序方法都有個認知，兼且咧仲揾到一間科技公司有個工作㗎。多謝各位。丁丁，好。台上發問環節結束，而家即將會進入第一副辯發言時間。咁先請正方第一副辯發言，你有三分鐘嘅時間，準備好可以向鏡頭點頭示意。等一陣，唔該。丁，大家好。有方就話微學位嘅認受性低，但又係唔係真嘅咧？微學位課程隨著行業嘅創新，貼合咗社會好多嘅需要，又點會係冇用咧？舉個例子，而家係大數據時代，需要大量相關嘅人才。Udacity 就同 AT&T、Google、Facebook、Twitter 等機構合辦數據工程嘅微學位課程。課程當中共有 IBM 嘅亞當、馬薩奇、貝倫達、貝萊特、史蒂芬莫頓等有成就嘅科學家提供職業諮詢和指導，更有其他數據科學家提供技術資訊，收集、整理、儲存大量數據嘅學問，又點會冇用呢？此外，又喺 Techie Academy 入面修讀微學位嘅畢業生，成功喺四個月內從零背景開始學習到揾多份前端開發嘅工作。咁請問友方點可以認為微學位嘅認受性低呢？第二，友方更加認為畢業之後好難揾到一份工作，但係有乜嘢工具咧？根據咧，德國霍恩海姆大學去年首次針對工業 4.0 進行咗一份大規模嘅調查。調查明確統計出企業希望員工可以盡快學會第二職能，更加越來越不需要員工在單一學門裡面一直轉員，而微學位課程正正可以補上讀單一學位的不足，那為什麼不可以有助這個 就業呢？再者，有提供微學位課程的機構更加與市場企業合作，畢業生有機會獲得工作機會，就好像 Udacity 就與 AT&T 合作，將 AT&T 對網站前台的人力需求導入課程裡面，課程結束之後就可以獲得一個學位，還可以有機會入 AT&T 工作。那按友方的邏輯，大學畢業的都未必找到工作，那是不是大學學位都是對提升青年人的競爭力是沒有幫助呢？第三，其實微學位課程裡面有基礎網站的編寫、網站伺服器開發、前端程式開發、數據工程開發等教學，可以幫助青少年增值自我，提升自我的價值，令一定基礎的青少年可以學習更多的技能，追上日式語義的科技發展。而且學歷貶值和微學位課程的目的是想幫學生可以掌握有關方面的技能，可以一技傍身，況且學多了其實是可以提升青少年的競爭力。其實微學位可以幫助學生在短時間內提升自我競爭力，會隨著創科的方向追上日新月異的科技發展，所以我們應該要做好準備，配合未來的趨勢發展。而微學位可以正正符合青少年的學習需要，又何樂而不為呢？多謝各位。正方第一副辯發言時間為2分54秒，無過時，無需扣分。跟住輪到反方第一副辯，你有三分鐘時間，準備好可以向鏡頭點頭示意。丁，
主席、評判最後各位大家好，雙方都認同進修是有需要，但分歧就是在於有方對提升競爭力的門檻很低。有方一句講曬啦，有方的標準就是話讀咗梗係好過冇讀。咁按照有方的邏輯嚟講，有咩課程是弊大於利的呢？所有課程點都有教嘅，有教嘢嘅喎，但提升係唔提升到競爭力，就要睇下課程的認受性。所以科藝學院的創辦人劉光力都話：微學位證書的認受性比其他培訓機構低，業界都認為冇乜嘢認受性。之後再睇翻有方有幾個謬誤嘅喎，啱啱有方就話：啊，依家我哋咧就要提升，又要有競爭力啦，我哋就要睇下自己嘅興趣同埋自我價值嘅喎。但我哋依家講緊係咩啊？我哋依家講緊係啲學生上完微學位之後要入職場喎，咁佢哋要會唔會俾？會不會被大公司錄用，會不會可以在這個職場那裡立足，都是一回事來的。所以有方根本就沒有說過這個認受性，而且即都認了是原來微學位是沒有認受性的。之後有方又舉不舉到數據，是說有多少香港人是因為微學位而晉升到或者是入到大公司的呢？其實大部分微學位都是基本的課程，人工智能这些课程行业这么复杂，在16个星期最多就可以学到入门的技巧。所以 Google 前软件工程师 Rose Williamson 指出，微学位毕业的工程师都只是懂写下网站和简单的软件，但对于高级的编程、演算、数据结构、统计学和概率都一知半解。所以招聘网站 JobsNRR董事总经理李宗庆指出，国际和香港的公司都认为微学位是公余为兴趣而修读的课程，比起创科的本科生，只是得微学位去见工的人往往都会被筛走。想问有方，本身没有经验的人怎样凭着微学位转行呢？想进修的人又怎样浪费时间，为什么要浪费时间去读这门课呢？到头来只是浪费钱和浪费时间，怎会利大于弊呢？在市场上真的帮到香港青年提升竞争力的，一直都是学士以上的学位劳动力市场数据公司 Burning Glass Technologies。 市场就连一半以上的职业空缺会倾向有学士学位的人，正正是因为学士学位在政府资历架构里面 并且比其他文凭要高，认证了毕业生的能力去到一定的水平。反之以科启学院的微学位基础网站编写班为例，六个星期的课程只是涵盖了创立网址、处理数据公式等等，但要真的成为一个电脑程式员，要看他们懂不懂伺服器和其他电脑科学。试问他们的知识层面这么狭窄，怎样跟其他本科生競爭呢？要再看看。多謝各位。好，跟住是正方的第二副辯，你有三分鐘的發言時間，準備好請向前鏡頭示意。丁，在座各位大家好，來到二副就等我梳理一下有方一直所犯的錯誤啦。有方同學一直在說因為微學位課程週期短，只有六個星期，所以學到的東西都很單薄，但現況又是怎樣呢？微學位的特點就是有不同配合未來發展的課程，特點就是可以跟得上時代急速的步伐，就好像現在推行創科，課程就主要以科技為主，包括了基礎網站編寫、大數據分析等等的範疇，而業界更加而課程都會跟業界頂尖的公司合作，例如 Udacity 就跟谷歌合作，等谷歌裡面的專家授課，使用安可的開發系統，更加設有數據科學專家現場回答問題，提供學生職業指導。這些課程本身就是為了切合年輕人的學習模式，還可以幫助學生將來投身不同的行業。在 Techie Academy 修讀微學院課程的畢業生 Mark Chan 表示，他是由零網站開發基礎到完全明白所有前端後端網站應用開發知識，並可以完成兩個現實方案。既然已經有先例證明微學位的價值，有方說微學位課程沒用又有什麼根據呢？第二，有方今天就到二副都一直在說
因为微学位在香港认受性低，所以修读完微学位的人都比其他高级文凭难就业。先不说是否可以增加就业机会，在大专院校中修读数学、统计学等专业的学生，可以通过数据科学和人工智能微学位，藉此学到一样技能傍身，并且身兼多种专长。那些在科学领域上获得微学位的人，相当于就获得了深造的机会。而对于已经有多年经验的开发人员来说，这些课程可以培养技能，帮助他们在行业里面获得更高的人工。其实有方一直说微学位在业界认受性低，其实都忽视了微学位背后一个理念，其实它不是一个讲师单向授课，而是和实务和市场紧密连接的实作课程。微学位会为学生提供实务经验的机会，他们会和企业合作，将公司原有的新业务计划当作课程内容，等学生边做边学，并有导师在旁指导。在 A&T 工作了17年，负责网站开发的麦卡伦，因为在过去3年完成了2个和网站开发有关的微学位，被晋升为云端平台首席架构师。同时这几年兴起的线上教育学习网站之一 Udacity 都保证修完读完这个课程之内半年里面可以找到新工作，否则退费就退钱。各样事实放在眼前，烦请有方同学不要再混淆视听。在新冠肺炎疫情影响之下，修读微学位的人可以藉着所学的技能和知识比其他人多手准备，即使真的很不幸地被裁员，都可以凭着所学的知识找个第二份工作。微学位可以说是在需求变化快速的时代最能满足学习需求的模式。既然通过微学位可以提升青年之间的竞争力，配合未来发展，今天辩题理应成立。多谢各位。正方第二附辩的发言时间为3分，正无过时无需扣分。跟住落嚟，请反方的派出第二附辩。你同样有3分钟，准备好可以点头示意。丁。主席、评判在座，大家好。其实咁啊，有方咧睇翻辩题啦，系讲今日香港青年啦。有方对正方一副嘅时候咧，已经冇噶，唔敢睇咧。一啲冇资历嘅青年，佢哋可以去读副学士，去读职训局。有方咧都承认，都否认唔到啦。咁啊，讲紧咧，我原来咧，呢一个学位系冇一个考核嘅机制咧。有方都承认噶。我讲佢读嘅太过碎片化，冇连贯性咧，有方都否认唔到。所以啦，其实今日咧，有方嘅逻辑咧，都系觉得话学生上多一堂啦，咁点都好过冇上啦。但系有方都识讲噶，出嚟社会实际操作同埋工作经验系最重要嘛。咁而家读完微学位啦，无论知识同埋技术都系唔够普通嘅大学生争嘅时候，读咗等于冇读，反而浪费时间同金钱，点解唔系利大于弊咧？咁有方咁中意讲外国微学位，我就有方放喺外国微学位。咁有方咧净系话咩？有啲学生咧要为咗生存，要为咗嘅兴趣揾自我价值。咁但系咧，但今日到底揾自我价值关呢个辩题其实有啲咩关系咧？啊，若果他哋真系想深造啦，想有更加好嘅前途啦，难道读一个一年得个4个月又冇认受性嘅课程，会比起攻读一个硕士、博士更加容易得到一个高薪厚职咧？嗰次科大资讯科技课程，除咗有一个项目研究编程功课之外咧，你仲要同教授一齐研究一个编程码啦，仲要分析资料写论文啊嘛。反而啦，微学位啦，你系得呢4个星期最贵嘅课程咧，都净系即系科技学院咧，都净系学点样开一个网页同埋开个伺服器。我试问啦，微学位有冇啲冇喺冇一个成绩保证学员嘅质素，课程咁表面嘅时候，到底一间公司有方讲到话咁贴近呢个社会需要，佢会拣一个硕士、博士定系拣一个微学位嘅毕业生咧？读完系咪嘥时间，只系会弊大于利咧？咁有方咧又讲到话咩课程设计好好，系 Udacity 咧又同谷歌一齐设计。咁但系问题在于，其实今日睇微学位唔系睇到底边个设计微学位，而系佢到底自己读唔读到嘛？啊，请问净系得个4个星期嘅微学位，佢哋可以学到啲咩咧？所以好似香港嘅科學院咁咧，你淨係可以學到點樣開網站，點樣改裝個單車機，同埋開一個程式設計咯。咁有方咧就同咁樣同我方講話 ，Edex 要得成啲外國例子，佢唔敢講面題嘅香港啊，因為都知香港嘅微學位係冇認受性，個程式設計係有問題，都比唔上現時嘅資歷架構啊嘛。咁所以咧，今日而家佢科學院嘅創辦都話，佢哋咧係以聲譽去推廣微學位，點解啊？因為佢哋都知道喺香港微學位係未夠普及化，都冇認受性，咁樣點樣有幫青年向上流動到咧？咁樣今日電台中嘅香港，原來咧有好多做行業所講嘅話，有咩公司請認受性咧，入去咧都仲係啲好低職嘅工作啦，唔係一啲專業嘅科研人員，因為咪證明咗微學位教嘅內容咧，淨係可以幫到佢有啲咁低人嘅工作，係幫到唔到佢向上流動咧。我今日講緊實踐咧，大學咧其實佢畢業之前咧都要有1到12個嘅全職嘅實習啦。細嘅話咧就係香港科文機電署，大嘅咧就係微軟、高盛、創行、谷歌啲公司。反而咧香港微學位淨係叫學員改裝一個單車機。
做完咧，冇實習都可以畢業。咁到底點樣可以同大學學位相提並論？相比本科生同埋實驗生，研究生幾乎係零實踐，實際操作又多咗喺邊？景真係多咗喺邊咧？啊，在各位今日咧，即係有多啲用咁多錢去讀咧，其實原來咧都係幫唔到佢哋，即係一個不清不楚嘅過程，時候提升競爭力，係咪只不過會不升反跌咧？多謝各位。好，跟住而家會進入台下發問嘅環節。咁各方咧都會有兩輪時間發問嘅。咁首先咧係正方派出第一位台下發問嘅辯員，係請正方第一位台下發問嘅辯員，係打開咗鏡頭啦。請你都試一試聲。試麥試麥，聽唔聽到？好，你有一分鐘嘅發問時間。準備好可以點頭示意。定。在各位大家好，嗱，微學位嘅定位咧，其實唔單止係俾畢業生去揾工噶，喺青年就業之後，佢哋同樣能夠修讀微學位，實現自我增值或者乎係升職加薪。嗱，微學位作為在職進修嘅一種途徑咧，其實佢同在職碩士或者係其他進修班性質相同，甚至乎係比傳統嘅途徑更加有彈性，選擇更多。如果有方认为微学位的课程弊大于利，是不是代表一切在职进修的途径都是弊大于利，在职青年根本不应该进修呢？多谢各位。现在有一分钟时间给反方的同学准备。準備時間結束，現在請反方派出一位同學作答。準備好可以點頭，開始。叮。因為咧，有方話我點解我哋唔收讀美學位？其實金州大學嘅統計都話，高達八成嘅使用者係當中四成都話以報讀嘅科目目的只係為咗複習基本概念，而非充實自己。所以咧，今日我哋唔係去讀呢所碩士博士學位。而係去讀呢啲所謂虛無嘅微學位咧，咁同埋咧微學位係我哋頭先都問過有方啦，我哋請人嗰陣係會請一個讀咗幾個月嘅微學位冇認受性微學位，一定係請啲有碩士學士學位嘅證書嘅人咧。咁今日我哋見到係微學位嘅人，讀微學位嘅人，佢哋根本都唔可以深入咁樣去學識更深入的知識，他們到時在職場上面只是可以學到少少，但是碩士學士學位就不同，因為他們用更長的時間可以學得更深入和更多知識，而不是好像微學位這樣。丁丁時間到請反方注意一下，反方結辯咧，你個一陣個方向可以對翻正少少個鏡頭，如果唔係咧，收音方面會比較差，可能你講嘢嘅時候盡量對翻個電腦嗰個方向，係啦，就唔好淨係對前方，係啦。好，跟住落嚟咧，會請反方第一位台下發問嘅同學嘅，咁請反方第一位台下發問打開你嘅鏡頭，係試一試啊，咪好試咪試咪，係冇問題，點準備好可以點頭示意。好丁，各位大家好，今日香港青年欠缺的到底是不是一个学位呢？今日女大学毕业生有方话净系得大学学位会被淘汰，咁青年一直有得拣硕士、博士进修深造，论中学毕业生，佢哋可以拣学士、副学士、高级文凭升学，就连有方今日想讲的根据兴趣学多门技能，佢哋都可以提供到
都可以揀職業訓練局的專業進修文憑去自我增值。那對於現在青年餐哪一類課程是以上提供不到，只有微學位才可以針對到呢？甚至以上課程教得更深入、更完整，出到來更有認可性，那微學位只有課程短這個特點，怎樣可以提升到青年競爭力呢？都是各位。跟住有一分鐘時間俾正方同學準備。準備時間結束，現在又請正方同學下一位同學作答。是正方哪一位同學會作答？正方二副。好，準備好可以點？準備好可以點頭示意。叮。其實今天有方同學咧就喺度講咧，我哋會淘汰咗依個大學學位咧，但其實係唔係嘅咯？因為其實咧，微學位同埋大學學位咧係兩樣唔同嘅事情嚟㗎啦。因為修讀兩者嘅時間點都有分別啦。大學學位咧就係大部分人考完文憑試之後嘅修讀嘅課程啦。咁我哋就見到咧，即使好多人咧修讀完依個大學學位咧，都唔容易揾到工作啦。所以微學位就係開放俾所有人。在任何時間修讀豐富知識層面學識不同範疇課程的地方，微學位和大學學位兩者的性質不同，所以我們自然都不會取代到這個大學學位。微學位本身就是一個用來自我增值的課程，所以我完全不明白有方為什麼說微學位課程沒有用。好，跟著下來請正方派出第二位同學發問。请测试一下麦克风，未开麦正方台下，系，嚟讲多次啊，试麦，好，冇问题，你有一分钟发言时间，准备好系开始，叮。大家好，社会局势千变万化，动荡难以预料，例如今年突如其来嘅新冠肺炎令香港失业率高达6.6%，突破新高。市民即使有学士、硕士学位，都随时失业。如唔修读微学位，学习咁多职业技能，未雨绸缪，青年又如何喺不安嘅局势中保持竞争力呢？多谢各位。而家有一分钟时间俾范方同学准备。準備時間結束，而家請反方派出一位辯員作答。準備好可以點頭示意。叮。各位，多謝阿方終於承認啦。點解班大學生出嚟冇嘢做啊？係因為新冠肺炎，唔係因為缺少多一個唔技能啊嘛。咁所以其實今日有新冠肺炎嘅話，可能未必係講緊學士失業嘅喎。碩士有一個咁深入嘅知識啦，對於一個科學嘅基礎打得咁好啦，都失業嘅時候，點解有科力證都同我論證？點解單靠你個微學位學得咁唔深入又冇認受性嘅時候，點解佢就可以揾到份工先？我方真係完全明白啦。
社科咧都多謝有科承認咗，但學位係又永遠都無法取代啊。咁但係講翻今日微學位唯一嘅特點咧就係短啦。但今日講其實佢教一兩樣嘢都係唔夠噶嘛。叫咧學生咧都用30個微學位嚟堆砌，用咗大量嘅時間同埋筆，大量嘅時間同埋錢啦，最尾都係得個半桶水專業技能嘅時候。咁到底佢嘅技能提升咗喺邊度？點解僱主會請佢咧？會唔會佢最後翻嘅時間都係同碩士博士嘅時間一樣，翻嘅工錢都係一樣，但係一樣都係冇僱主請佢咧？即係黃學生有冇黃論證？點解佢喺疫時，佢而家喺一個有疫情咁艱難嘅時候，疫市嘅時候，依然係可以好得過市面失業嘅碩士學生？跟住請反方派出第二位台下發問。係，試麥，聽唔聽到？聽到，準備好可以開始。叮！在座各位大家好，今日有方同學就話要職能多元化，但冇諗過微學位可唔可以真正令青年擁有多一項技能呢？34個課程到底內容上如何覆蓋到專業上需要嘅所有知識呢？有方同學冇論證到，結果讀完都係得半桶水，無法滿足就業需求。所以樹人大學經濟學系副教授李樹金都指出，青年缺乏嘅唔係一技之長，而係工作經驗。反之，微學位應受性唔高，甚至連畢業都冇門檻。換言之，只要俾錢就可以攞到學位證書，叫僱主點樣認可啊？讀完之後揾唔到工，就算揾到都係低職位、低人工。今日有方同學忽視青年真正需要，冇辦法幫助佢哋就業，係咁已經讀咗啲嘢就叫做提升競爭力咩？多謝各位。跟住有一分鐘時間俾正方同學準備。準備時間結束，現在請正方派出一位同學作答。請問正方，準備好可以示意。有方就說他們的沒有職業指導或者是實習，但其實 University 就跟 AT&T、Google、Facebook 和 Twitter 等機構合辦數據工程的微學位課程，課程裡面有 IBM 的亞當·馬薩奇、貝林達布洛特等這些很有成就的科學家，可以提供職業的諮詢或者指導，更加有其他數據科學家可以提供所有的技術資訊，可以教識學生收集、整理、儲存大量數據的學問，那又怎會是沒用呢？好，台下發問環節結束，現在即將會是在結辯的環節，現在有一分鐘時間給雙方的結辯預備，一分鐘準備時間開始。準備時間結束，現在先請反方的結辯進行總結。好，準備好可以向鏡頭點頭示意。
丁，我方主辩问，同主辩问到而家，问友方系咪原未学位就有公允？其实有友方系一直冇答过我哋噶，因为而家咧，我哋系咪友方系咪要取消？佢问友方问我哋系咪要取消未学位？其实我哋而家可以答你系系噶，因为咧而家未学位可以教嘅嘢咧，都净系请友方唔好再揾头试听课程，未学位都最多可以提供教学同埋人力资源。但面试公司嘅准则同门槛从来都冇变过，所以读未学位嘅青年其实佢嘅竞争力系同读硕士学位嗰啲系一样噶，但系而家咧大学佢哋有更多时间啦，佢哋可以学更深入嘅知识。但系未学位而家系唔得噶嘛，你睇下而家院线发言大学可以，但系未学位嗰啲人根本都唔识点样去进行啲深入嘅知识。是回忆起大家喺年幼初学中文嘅时候，一开始系由乜嘢学起嘅咧？相信我哋每个人都系由笔画学起，再学部首、部件、文字结构演变等。例如水字部系由三滴水的形成。山字是一座山的形态演变而成，这些都是所谓理论层面的东西。但如果我们今天心态好像有方那样重实践听理论，一开始就撇除了这些文字基础直接交写句子的话，可能短期内真的可以勉强抄写到几句短句，但长远只会窒碍我们真正掌握中文融会贯通。到要自己遣词造句写文章的时候反而无从落笔，又怎样同稳打稳扎学中文的人相比较呢？其实无论学乜嘢都系一样道理。今日讲咗成场，友方都系回应唔到喺环环相扣嘅科技知识入面，翻凭未学位短短三四个月，针对由零开始学嘅年轻人，到底教授到几多咧？到最后，凭啲冰山一角嘅单薄知识，又可以帮佢哋喺科技呢一行入面行得几远呢？而针对本科毕业生，友方同样讲唔到点解同样做实践，而且更深入、更具认可嘅博士、硕士，唔系比未学位更具竞争力咧？讲咗成场，喺友方在座各位，几时开始竞争力系主张速度过于稳实嘅知识同能力咧？未学位一味重实践，轻理论，即犹如未见地基就平地起高楼，是起得又快又高，最终都系难免坍塌嘅命运。一味注重实践技能，纵然可以成就一大班技工，但系就无法诞生时代真正需要嘅科技人才，谈何提升竞争力？唔知大家有冇谂过，喺现今世代底下，我哋需要点样嘅人才呢？系咪好似友方所讲咁，学多少少就点都好啲咧？喺我哋初中嘅时候，我哋除咗中英数主科，仲会学中西史、地理、科学等等唔同嘅科目。而到高中，除咗主科，我哋只需要读两至三科嘅选修科。到大学，我哋只会读一科选修科，最多就再辅修一科。点解越读越少啊？正正系因为我哋越读越专啊！现今世代需要嘅唔系乜都可以，但有乜都一知半解嘅年轻人，而系喺某一范畴底下得心应手。更加透彻知识的人才，今日有方将未学位包装得很好噶，佢哋话可以帮年轻人更多明白发展同埋与竞争。但事实上，即系打住快速晋升升职嘅名头，实质系滥竽充数、不能吞枣。到头嚟学少少又学唔通，学半桶水，到实际工作嗰阵就冇足够嘅知识支撑，反而系损害咗佢哋嘅竞争力，最后嘥钱又嘥力。讲咗成场，喺有方口中听得最多嘅就系读完未学位可以帮助年轻人就业。但事实咧，究竟读完未学位可以证明到啲乜嘢？个未学位只系一家学店，俾钱读完短短几个月就可以攞得证书，好巧合，唔系资历架构入面个人点样信服啊？因为讲紧读完未学位唔系就系万能，而系要出到嚟同其他系同一范畴嘅人竞争。当时未学位毕业生到底攞乜嘢同其他有明确认可人争咧？在座各位，要培育人才，就必须要先了解我哋需要嘅系乜嘢人才。而今日无论香港定国际，需要嘅都唔系急于求成嘅半桶水青年，而系稳打稳扎嘅专才。竞争力边个高边个低，相信在座各位都有答案。好，跟住落嚟轮到正方嘅结辩进行总结。正方结辩预备好之后，可以点头向镜头示意。丁，主席、评判在座各位大家好，辩论来到尾声，不难发现今天有科反对辩题，不过基于以下的误解。第一，就成日都说认受性低，还有又说未学位是无办法可以取代到这个硕士学位和大学学位。首先我想说认受性低，反方说未学位的课程认受性低根本不可以提升到青年人的竞争力。首先我们听下毕业生怎样说。
有读完程式设计微学位课程的毕业生讲，课程可以令他们掌握先进的资讯，同埋可以令他们在程式设计里面开展到事业。有科同学，这些是真真实实的例子，为什么你又要视而不见呢？再者，我科二副也都讲过，微学位课程毕业生的就业情况，就好像 Techie Academy 里面微学位课程毕业生里面就获得业内同样大小型雇主的认受，就好像香港贸易发展局、爱心节和香港上海汇丰银行等等。我科今天一直在这里强调，对于有全职工作的青年人来讲，微学位是可以提高技能，他们可以边工作边做事，解决公司面临的挑战，而大专生的青年就可以透过读微学位 去充实现在有的教学。由此可见，微学位课程是有成功就业的例子，好像为学生以短时间里面学习到新的技能，同埋可以提升香港青年的竞争力，所以有方由始到终都未能说服我方。第二，有方同学成日都话，我哋学点解微学位可以同大学学位同埋硕士学位去相提并论？但系我想讲，呢几年大学学位几乎喺前几年，大学学位几乎系可以保证到学生喺未来里面揾到一份工作。但系而家有好多报纸啊、新闻里面都讲过，依家毕业生好难去揾到自己嘅第一份工。同埋我想，我哋需要學習到更加多嘅技能去提升我哋嘅競爭力，而微學位正正係一個方法。而我想講嘅就係微學位就好似一個佢可以去補充知識，就好似一個補給站咁樣，只係去將唔可以話係一啲基本嘅嘢，因為佢係可以將你喺學校裏邊嘅嘢去再提升一個層次。而我哋更加需要。我哋一副亦都講過，有好多有經驗嘅開發人員、科技架構同埋數據管理專業人員，佢都講過，收到微學位係可以去培養技能，令到佢哋喺行業裏邊獲得更高嘅認可。收到課程去涵蓋金融服務、媒體、娛樂、科技管理業等等，而呢啲微學位就好似今年大業嘅編程同埋軟件設計，可以針對一啲想入行但係缺乏相關學歷嘅工作經驗人士，可以令到佢哋喺半年內學識編程，最終可以揾到科技公司去尋找工作嘅目標。而我方義父亦都講過，微學位唔係一個學位咁簡單，更加係學生可以提供實務體驗的機會，他們會跟其他很多國際的企業去合作，就好像自動駕駛課程和賓士，將原有公司的新業務計劃改成課程的內容，增加青年的經濟和技能，提升香港青年人的競爭力，從而去從事一份工作。所以又怎會好像有方所說是沒有認受性和難就業呢？在座咁多位，我哋成日都话要未雨绸缪，相信喺呢一年喺疫情嘅底下，失业率再创新高，我哋更加意识到点样可以为将来独立生活同埋唔确定嘅社会变化，去具备一啲持续发展嘅能力。身处喺一个多变嘅世代，身为一个中学生，几年之后我哋就可能会成为一个初出茅庐嘅大学毕业生。究竟我哋嘅前路要点行呢？我哋有冇一啲具备可以同人竞争嘅能力呢？从而去从事一份工作，我想讲，微学位是可以去配定社会不同的变化，在短时期内增值自己 去发展更加个人。叮叮叮，时间到。比赛过一段落，咁以后落嚟即将会是评分时间嘅。咁啊，我哋俾几分钟时间，三位评判填完分字之后，会逐一请佢哋给予评语嘅。咁都提一提评判咧，最佳辩论员需要额外嘅评分嘅。咁每位评判咧，选出三位咧表现较佳嘅辩员俾分嘅。最佳个位咧可以有30分，第二佳个位20分，余下一位咧俾10分嘅。咁请评判填好分字。咁我哋大概两分钟之后开始给评语，咁各位同学可以稍事休息。
好，我哋而家先请评判俾评语嘅。咁我哋首先有请赖伟飞老师俾一啲嘅评语啊，唔该晒赖老师。好，唔该晒何老师。听到我讲咩嘛？系嘛？好清晰。好，少少评语啦。其实咧，喺一路听嘅过程里面咧，我自己会睇到其实好多嘅反驳位咧。正方是冇，即系点讲好咧？系冇捉紧嗰个嘅位置啊，去讲，即系去反驳翻对方啊。咁即系呢啲，我系觉得有啲可惜嘅。即系譬如咧，对方问到啦，吓、啊，即系嗰个嘅微学位嗰个认受性系存疑。咁佢不停去攻击咧，就系话，而家已经有大学学位啦，已经有硕士学位啦，个认受性已经系好高啦，呢样嗰样。咁你首先第一样嘢，你要针对翻而家香港嗰个嘅青年啦，咁香港嘅发展系点咧？喺呢个第一个位你要去针对翻。第二咧就系、是，其实微学位同大学学位之间其实系冇冲突噶，即系佢 target 嘅人群。是不是一些完全没有就是中学毕业啊，就是揀读微学位不读大学学位呢，可不可以是就是譬如我这些这样的我都叫青年啦，是不是我都有大学学位啊，我都有硕士学位啊。咁但是如果我要去适应这个社会急速的发展，或者在香港未来那个发展的时候，其实我再去就是深入去了解一个的学科啊，我想去读个微学位。都得噶、哦，即系呢一个冲突之间其实系即系唔存在噶、哦。咁点解呢一个位人哋问你嘅时候，你唔去多啲去讲咧 ？OK 啊，咁所以就系话专科啊，啱啱对方都有讲到嘅吓、啊，即系喺结辩所讲啦吓，佢、啊、就系讲到啦，即系话咧而家香港嘅发展吓、啊，即系要专才嘅咁样，即系。我就會問翻啦，即係如果你正方你去聽到對方講呢一個嘅要專才咁樣，咁咪其實正正係切合咗你嗰個嘅需要咯。啊，專科正正就係呢個微學位嗰個嘅優勝之處啊嘛，係嘛？即係如果你想針對某一個嘅範疇去讀嘅時候，咁我呢一個微學位咪正正去幫到手咯。即係我自己會去睇到。對方其實有很多位置可以俾到正方去做一個嘅反擊嘅，咁但係就冇捉到咯。啊，咁我呢個少少嘅評語，咁我留翻啲即係更加多嘅，俾後面兩個高手嘅評判咧，去俾呢一個嘅建議啦。OK。好，唔該曬賴老師嘅，跟住我哋有請馬卓瑤小姐幫我哋俾一啲評語嘅。好，聽唔聽到？係。聽到。好。唔好意思，sorry 啊，稍等下。阿賴老師唔好意思啊，分子度咧喺整體合作分咧有幾個位你未填啊，介唔介意填埋佢？唔該曬你，係唔好意思啊，打斷咗你馬小姐。好，你可以開始啦，唔該。唔該曬，好正方咧，我覺得係好似賴老師咁講咧，係反駁位有啲做得唔夠啦。咁我覺得其實有時譬如義父或者結辯裡面咧，有啲資料咧其實係可以反駁到反方嘅某啲論點嘅。但係咧，我覺得擺得個位太好咯。即係如果當見到有啲嘢需要反駁嘅時候咧，可以將義父結辯嘅資料咧擺前啲喺主辯啊副嗰度咧就可以已經講先啦。同埋咧我覺得。有些位置去到後面反方帶了去講一些不利的地方，即例如流言霸那些，但是其實可以是講回多一些，即譬如分析回究竟學位和那個傳統的科目在即是一些學習模式或者科目設計上有些什麼是不同的地方呢，即你覺得這些是可能是即微學位方面的優勢可以講得多一些啦，還有一些即concept 上的東西，譬如聽到正方都多次說話啊，即沒有認受性是不是就沒有用呢，但是其實有方的反方一直都不是說這件事，但有時就可能有一點點捉錯位這樣，反方我覺得反駁是可以的，做得 OK 的，再可以是針對一下，譬如是正方呢很只集中說一些在職進修的東西，我覺得你可以是很
清楚咁樣去同即係評判係觀眾去講下啊，究竟青年今日分幾類嘅？即係我哋今日啱啱畢業嘅青年，我哋仲係做緊嘢嘅青年，咁究竟微學或唔同科目喺對呢兩類人上面有啲乜嘢唔同地方咧？即係呢個係政府比較想講嘅嘢咯，係咁多啦。系，唔该晒马小姐。系，请两位评判如果确认分支可以喺 WhatsApp 上边复翻我嘅。咁唔好意思啊，因为同时要处理主席同埋分支咧，咁所以有时啲反应比较慢。咁啊，我都就住今日嘅比赛俾少少嘅意见啦。咁我自己其实觉得今日场比赛我自己俾嘅分数系几接近嘅，因为我觉得喺内容上咧，坦白讲，我觉得双方系有少少即系都近嘅。就事實上我亦都冇覺得有好喺內容上嘅差異並冇想象中咁大。點解咧？我覺得因為不論正反方都有一啲可以注意嘅地方。咁我先講第一樣嘢，我覺得呢場比賽嚟頭先嗰兩位評判都有提及，我都係個定位問題。因為坦白講，我覺得前半場其實雙方講嘅嘢係有少少唔係真係好對嘴。咁因為點解咁講咧？正方嘅出發點多數咧，一開始主辯係由多啲由個課程設計或者由個課程本質嘅角度嘗試去構建佢嘅論點啊，即係覺得不論係點樣配合社會發展配合職場的發展啊，咁反方今日其實嘗試用多少少嘅角度，就係由一啲叫做真係有讀課程嘅人出發，例如啲學生係咪真係可以讀完個課程之後揾到工啦，或者係幫助進修。其實事實上，坦白講，我覺得跟住往呢條開展，主要有兩個戰場，第一個叫做認受性足唔足夠，第二個就係所謂究竟其實內容方面係咪真係幫到呢班青少年啦，咁又或者喺內容上係咪會出現反方所講嘅顯淺嘅問題。咁點解我覺得第一個關於定位問題，其實係正方覺得比較可惜嘅地方，係因為我自己去睇呢條辯題咧，反方今日用即處理辯題用了兩個角度，第一叫做對比傳統，其實反方的弊處建基於兩點，第一叫相比起一些傳統的學科，例如你比較你去讀碩士或者讀這個學士比不起，那就時間較短，第二就是例如你覺得又沒有考試或者相對碎片化，那這些的攻擊呢，其實我覺得今天正方可惜的地方是正方今天回應我覺得是都很努力去回應的，例如但凡對於反方這些對於課程內容的不足呢，正方的採取方法就是很認真努力地跟你讀一次，找了回來，例如課程有多好，例如正方會跟你說例如外國的例子方面呢，我們有一些課程真的有認受性的跟企業合作啦，而在內容方面呢也都怎樣可以配合到發展，又舉了一些科大畢業生的個別例子啊，即是去證明到其實它是有認受性或者內容都不差。但是你會不會發覺呢，其實正方打上來的發展是很吃力的。為什麼呢？是因為正方很努力地嘗試論證這件事其實很好，甚至可以是比得上反方講緊嘅某啲碩士或者係呢一個學士課程，甚至你有時個攻防對方同你講話碩士課程、學士課程更好嘅時候，正方個講法會話：咁碩士課程或者學士讀完都可能做唔到嘢㗎。其實你發唔發覺正方一路以嚟好努力營造嗰個氣氛同埋營造，就係真係想同反方嘅呢一啲所講嘅學士同埋碩士做某程度上嘅比較。我覺得呢個其實就係今日正方成場比賽最被動嘅位。因為事實上我自己覺得正方定位，坦白講啦，如果你真係用翻呢一個，即係我哋以個內容去計，真係你要同傳統嗰啲用時間去比，又或者個深度去比，一定冇得比嘅。咁我覺得正方今日第一個問題就係在於，其實好似好簡單，如果今日我哋將條辯題，究竟心目中呢一個微學位你定位係啲乜嘢先？究竟嗱，即係好簡單，我哋眼前而家有例如當你感冒咁。咁我哋眼前有一啲叫特效藥，有一啲叫做普通嘅藥，有啲可能只係一啲 supplement， 即係可能補充你嘅即係身體不足，咁從而提升抵抗力。咁究竟你而家呢嚿嘢個定位係啲咩先？我覺得正方今日有少少貪心或者可惜嘅地方係，其實主辯並冇好清楚地嘗試將呢嚿嘢收得好窄。比作我自己覺得今日正方如果與其攞呢嚿嘢去同傳統嘅學位比，咁坦白講一定會有佢嘅不足之處。咁所以實際上，其實正方嘅定位，我同意，例如有評判係更加傾向於呢一樣嘢。其實你有好多時候講嘅，你會發現佢嘅特質係咩？第一，可能佢只係唔係傳統學位可以做到嘅，例如可能佢只係針對一啲
即時短期入面需要完成的一些技能，例如你主辯有提過一些，你會發覺舉的例子很多都是跟 IT 行業有關的，是不是？可能是一些比較變化大的技能，或者是需要當下市場最需要的技能。而且你都去到，我覺得其實台下發問的提點挺好的，就是台下發問開始想提你這件事更加傾向於是在職人士的能力提升。但很可惜，我覺得正方有少少不太捉到這件事的時候，就變成你的定位一開始太過廣闊，就變成在攻防上面有時你會很希望將這件事講到很完備，但是這件事就會挨反方很多的攻擊，例如反方就會很努力地去質疑你的內容碎片，又或者是一些很具體的一些時間短，這些我覺得你們就會變得可惜一點。如果一開始正方的定位是是的，我這件事是不打算解決的，可能它真的比不起傳統課程，但是它針對點就是一些讀不到傳統大學又需要掌握短期技能，或者是需要一些經常受社會 update 的時候，我覺得這件事你們的優點會更加突出，這是第一點。第二點，給正方的建議，我都覺得針對著反方的攻擊的時候，我覺得今天正方太過著力去守你的課程本身有多好，但然而反方有很多我覺得特別是相對傳統的一些，是不是真的好像反方這樣說碩士很好呢，又或者學士很好呢？其實正方都可以問回反方很多很具體的東西，例如碩士讀一個課程，說真的現在就職讀碩士閒閒地都要8万到10万元一個碩士課程，那花的就算你 part time 讀都要2年，那請問你問對方的時候，如果你說著碩士讀著這麼高的成本，這麼多時間成本，兩樣東西能不能夠對比呢？第一。第二點就是你都可以挑戰反方的，就是咁你講緊嗰啲，同埋例如學士課程，咁當然啦，例如尤其你針對緊而家一啲你哋嘅課程特色係咩？就係由嗰啲公司去制定噶嘛。但其實香港你要知道嘅就係香港制定一個學士學位同埋碩士學位，中間要經過好多即係政府嘅嗰啲學科嘅資歷審查，然後跟住又需要有好多撥款上面嘅配套，所以你都知道大學其實而家開一科嘅學位，又或者係進行一啲嘅新學位係好難嘅。咁但如果你講緊你嗰啲技能係一啲咁社會信息萬變、咁短期嘅技能嘅時候，呢一樣嘢其實係咪反方可以做到呢？我覺得對於反方呢啲嘅位置上面，今日正方太少攻防，就變咗好似硬食曬反方啊！其實其他真係好好噶，咁我覺得呢個其實就今日可惜啲嘅地方。相反今天反方呢，坦白說我覺得今天打得前半場是有少少我內容方面是覺得有些拉得近的原因，是因為我覺得反方今天在內容的展述上面有少少比較單調一點。為什麼這樣說呢？因為反方今天挑戰的內容主要兩部分，第一就是認受性不足。坦白說我覺得這個認受性主辯的講法主要就是你覺得他認受不到，是因為你覺得他的內容碎片化，或者你非常挑學科的不足。但坦白說我覺得認受性這件事正方的處理是比較好的，因為我覺得至少在前半場他去講認受性的時候，他很具體地數到一些課程和例子、okay? 例如那些科大的例子，雖然他好像聽下去只有一兩個，但是起碼我覺得相對而言，但反方在前半場我覺得在二副之前仍然用的方法都是一些很比較大腦的，就是課程時間段、課程碎片化、沒有考試這些特色。但對於正方而言，這一些例如你對於他的例子其實沒有進一步挑戰，或者沒有好像真的想反駁，那就變成好像個感覺 是你是可以很大程度挑戰了一些這一類課程的不足。但是然而我也都覺得正方某程度上他都可以講到世界上反方都不會反對的是存在著一些有利的課程嘛，或者是有好的課程嘛。咁去到差唔多二副嘅時候，先提出另一種說法，就係、是、有方同學講緊嗰啲咧，就忽略咗辯題兩個字，叫做香港。其實香港咧呢一方面嘅大學資源，或者係真真正正呢方面青少年接觸嘅課程係不足嘅。你講緊嗰啲例子，可能都係一啲外國比較為主。我覺得呢一樣嘢嘅功法去到好後期先至出，而亦都只係二副有提過，拉翻去香港實況上面去討論。而更加多嘅時間，反方都係用緊一種比較大腦啲嘅，就係、是、對比起碩士做得。或者學士做得冇夠好，或者課程本質上可能出現時間短，因為它是一個短期的課程。那我覺得這種打法 even 台下發問都會問的，就是除其他特色其他都做到，除了課程短有什麼好處。那我覺得這些位置裡面就變得有少少我覺得口號一點，或者打法單調一點，因為正方如果他大腦的就真的跟你打，特色就是課程短。
咁課程短就係可以喺短期入邊處理好多技術上面嘅嘢。事實上，例如反方都會承認噶，即係雖然你講到佢唔能夠學到編程啫，但反方都不反對佢可以學到啲網頁嘅，即係可能編寫嘅。咁正方如果今日佢唔貪心嘅，好似頭先咁講，佢唔係真係要同你嘅碩士同埋學士對比嘅，佢真係覺得一種資源增值讀咗冇壞嘅情況底下。咁反方嘅呢啲打法係咪真係可以完全可以反對到正方講緊嘅利處呢？我就覺得可能會有少少呢一度要講多啲。其實然而，我覺得反方都有建，但我覺得反方技術上或者攻擊嘅意識上其實係強嘅。咁呢點要讚嘅。例如對於正方而言，正方講緊一啲內容，你都可以即係當佢例如有一啲嘅回應嘅時候，我覺得佢後半場有時，尤其係反方二副，我覺得反應都快，可以追到佢去打嘅。咁我覺得呢一方面會，所以喺整體反應上反方比較好。但我俾反方個建議，有冇諗過呢條辯題一個好大嘅特色，就係有冇留意得到咧？除咗你講緊嗰啲課程特色之外，我覺得反方今日用香港個背景可以用得更加好。有冇留意到呢條辯題個特質，就係正方舉緊大部分嘅例子？是一些什么的課程呢？都是一些 IT 或者是一些科研發展的課程。事實上，這件事對香港青年有多大的幫助，你就要問了，究竟香港現在有多想或者有多空間去給這些青年加入這些所謂 IT 編程的行業呢？究竟這個行業在香港的發展是否符合需要呢？你見他舉那些美國又或者甚至一些內地的例子，但事實上香港你可以想的就是，除了對比傳統之外，你可以想的就是，究竟這種課程香港年輕人讀了是不是我們未來發展需要的方向呢？第二就是，例如你講緊競爭的對手，你可以想多一些的就是，如果真的講緊編程這個行業現在主導的很多內地的科研人才，那事實上例如你也可以個對比，就是香港年輕人讀完這些課程是不是真的足夠內地可能讀四五年這些編程的即係專業的同學去競爭咧，本身香港個科研發展的背景和潛力是不是就已經有很多可以值得挑戰的地方呢？我覺得反方語即係喺今日喺個大環境上邊，即係除了去睇呢一個嘅即係課程入邊，我會覺得好似挑一啲課程嘅不足之外，今日如果呢條辯題可以喺結辯又或者喺整體處理上邊再宏觀少少去睇埋呢一個嘅即係整體。香港發展又或者在人才需求上面的這個局的話，我覺得可以講多一些香港本身的不足，我覺得這裡會來得更好。那就變成除了二副今天可能比較有少少碰一碰，例如香港本土開辦這些科目的不足之外，似乎今天反方對於整個大環境和背景的處理就不是真的那麼宏觀。如果面對著，如果今天正方很不貪心的只是嘗試將課程收到很窄，真的跟你是打到課程很小的話，那反方再用很多其他課程對比，那個優勢就可能沒有今天那麼明顯了。所以我覺得這個也是反方可以注意一下的地方。那我大致上對於今天的看法是這樣的。那如果雙方辯員有一些其他的問題，可以是比賽完了再問我的。 OK，好，咁以下落嚟咧，亦都請兩位評判，我亦都發咗呢一個嘅最後確認嘅賽果。如果你哋 OK 嘅，都可以 send 翻個確認俾我嘅。好，唔該曬，大家請稍等啦。如果没问题呢，现在会公布赛果。在公布赛果之前，首先我们公布这一场比赛的最佳辩论员。这一场比赛的最佳辩论员是反方的第二副辩同学的。恭喜反方第二副辩。好，跟着今天的赛果呢，是正方得票为零票，反方得票为三票。换言之，今天胜出的比赛学校是反方的蓝田圣保禄中学。大家请稍等，我现在会在这个聊天室里发放今天的分子和赛果的。双方的同学可以在这里下载那个赛果，也确认一下。
咁都再一次多謝兩位評判啦，同埋多謝各位同學嘅參與嘅。咁係啦，兩位評判如果有事都可以先行退席，咁其他同學如果想問評語都可以個別問評判嘅。係啦，唔該曬，大家請稍等啊。是分子亦都发放咗噶啦，咁多谢大家，咁比赛已经结束噶啦。咁如果想问评语嘅同学可以留喺度，咁啊亦都系啦，有冇同学想问评语？如果冇嘅，咁亦都可以离开今日嘅呢个会议室啦，唔该晒。主席你好，我哋想問評語，你會想喺Main Room嗰度開 breakout room講，因為想逐個變位都俾啲學嘅，唔該曬。好。等我一陣啊。咁走曬。系咁系咯，咁我俾咗反方，咁其他两位评判有冇补充啊？可以请两位评判俾啲先，咁系马小姐有冇啲咩补充？如果唔系赖老师，如果冇补充嘅都可以麻烦晒，咁唔该晒你嘅。咁下一场比赛应该会系大概11点开始，咁到时可以再入翻嚟嘅，唔该晒。咁马小姐有冇咁我簡單地補充幾句啦。咁我自己覺得呢其實表現上如果以平均嘅能力上，我覺得係今日同學都比起對面係好嘅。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好似頭先咁講啦，可能主線定位上有時喺揀位上面，又或者喺處理上面先講就係頭先定位上，我覺得今日反方都打得有少少雜啦，因為我覺得處理上亦都比較真係嘗試用緊一啲，即係我覺得反方今日有個前設係假定咗對方今日嘅定位係同傳統嘅學士或者係碩士做對比嘅情況底下，咁我覺得呢一啲叫做相對嘅弊處咧，有時有機會會有落空嘅，咁因為呢個都好視乎正方本質上將呢個嘅即係課程定位定做啲乜嘢，咁因為好似如果反方今日即係正方今日個定位比較傾向係陪你一起打一啲傳統嘅，咁所以佢會吃虧啲，而且佢回應上亦都冇真係跳入佢哋傳統課程嘅不足。咁但係我覺得如果對方打得比較即係窄啲嘅話，咁可能呢個反方今日會比較喺呢一方面就有時會俾人嘅感覺係。我怕你準備了很多，如果反即當正方一句跟你說、哦、其實我都不想跟傳統比的，我只是一種即真是一種獨有針對現在的即社會需求的一種短期課程，你拿來跟傳統比的話是沒有意思的話，反方可能多少少這些部署會比較落空一點，這個第一點。第二點也是我覺得打前面也是有時可能準備了的時候會打得比較單一點去講時間短，又或者一些碎片化，但我有想聽到多一些例子，如果你真的打這一件事的時候，例如除了時間短呢啲短期課程，我聽嚟聽去都係得一個網頁編程，啲學生聽學完之後唔識編程。但係可能會，如果你真係想同傳統假設反方今日個部署係，可唔可以講多少少點解你會覺得一個時間好短？學嘅嘢即係因為我覺得反方好多時候都講傳統學科。他們要學很長我明白，但例如當你講時間很短碎片化入面的時候，會不會多些具體例子，例如可能他只是得即可能真的拿一些課程，可能只有3小時學習一個即編程，可能
一個課程短期入面可能 total 得八個鐘，咁你可以具體化演繹。其實你準備一場辯論比賽都唔止八個鐘啦，係咪？咁如果得一個八個鐘，或者入面只係得可能十零個鐘，你就要學識點樣一樣嘢嘅時候，我都可以多啲呢啲跳入去嘅例子，比起可能就係咁重複翻少少碎片化呢啲咁嘅字咧，我覺得會更加容易入到腦，同埋更加即係比較即係清楚啲。